別再做情人，做隻貓，做隻狗，不做情人，做隻寵物，至少可愛迷人。和你不瞅不睬，最終只會是壞的人。來為交朋友是否有情深，沒有心只親恨人。若有紅顏都有空空接吻，注定似過路人陌生。你怎麼數盡？一起走吧，那我们去到有你们在的地方。